他比较有兴趣是这个 Firebase 的云端资料库，里面的话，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请自行再去搜寻一下 Firebase。这个刚刚的同学很认真哦，就已经去查到 Firebase。如果要钱的话，那要花多少钱？那基本上的话，它是那个什么，100个连线数以下都不收钱，以上的话你可能要买了。OK，另外的话，每最多的存放空间1G。就是你存资料哦，就是你最多是放 1GB 的空1GB 的东西，不过放 1GB 哈，如果你不是图档，你也不是影片，要存到 1GB 哦，哇，那不得了了，1G 等于是说，如果以那个文字数来算的话，大概100 MB 哈，可以放50万个字，100 MB，那如果1G 就是500万个字。500万个字，更正一下，没办法，更正一下，1 MB 啦，好，1 MB 是50万个字，那再乘以千，50万个字，再乘以千，五，哇，好，反正很大的字啦，好，OK，50万乘上1000，5亿个字哈，OK，所以你要放5亿个字，才会把那个空间用完，1GB 哦，5亿个字。所以你有多少个5亿个字？一篇文章顶多1000个字啊，对不对？那一般的进销存资料好了，你顶多是什么？就放一些什么什么，你充其量哈，恐怕几千万个字就已经是不得了了哈。所以你要用超过，我想应该很难。那一个月最多连线的流量最多10G，免费10G 哦，10G 的话也是相当可观哦，所以。不过，如果说你担心会超过啊，之前有人怎么做？干脆你用第二个账号就好了。对，你第二个账号不就是又一个另外啊？第三个账号、第四个账号，不过 Google 应该不喜欢听到人家讲这样子哈。OK 哈，不过我是觉得他已经算够大方的啦。他基本上真的想要颠覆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这样哈，以后很多人干嘛架 server，干嘛架那个 database？你就用这个就好了。如果你是微型需求的话，可是台湾来看哦，95%以上是中小企业，对不对？那你95%的人应该都会很动心哈，所以回去可以试。那至于怎么做啦，其实基本上就是这个东西，我们还是要安装一个套件，这个套件就 Python 的 Firebase，所以它已经帮你准备好了。那我们只是需要什么？如何新增？如何？如何查询把它查出来？如何做删除修改？那这里我其实已经帮各位整理好了，你只要按照画面哈，一个一个来做的话，应该就可以完成。那底下还有程式啦哈，所以这个后面我会讲啊。不过同学已经开始试了哈，而且应该已经试完那个新增 JSON 加 Firebase 的版本，是可以把它下载丢上去的嘛？对不对？应该没问题啦。所以反正就是。套用范本，好的这种概念，所以最后的话呢，当然我们这个是后续要会提到的。那如果说我们今天把今天最后的部分讲完，如果我今天需要 park 二，而再多一个栏位的话，因为我们现在只有放一个栏位，那你可以怎么做呢？一，把这边改一个，就是 create 一个新的 park 二，那多一个栏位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栏位名称哈，把它复制过来就可以。那名称的话呢，它叫什么？叫 introduction 好了哈，就是这个，我是建议你用复制贴的，哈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名称如果打错了就完蛋了，差一个字都不行哈。所以我再建一个新的 table，再多增加一个什么？一个栏位名称，这个栏位名称它的资料可以放 test。那再来做什么呢？再往下看哈，就是print 我不要 print，不然 print 好像会花很多时间。insert into 的部分的话。两个栏位，所以第一个栏，跟这样，这个第一个你要先 insert into 哪一个 table，所以我这边改一下 park 二，然后 name 的话呢，我是再多增加一个栏位 introduction，我是建议你也用复制贴的。那再来呢 value 就里面放什么东西，我就从什么，从这一个哦，这个东西丢到这边。那最关键在这里，最容易出错，所以你必须什么逗点，下一个资料哈。那特别说逗点之后一定是单引号开头，我习惯是单引号到单引号，把它复制过来。记得哦，一定是什么？一个，因为它里面是 test，所以一定是单引号，加上什么呢？introduction，这个栏位名称。
然后呢结束后刮弧，这个最容易出错哦。回去如果有一些细节哦，假如因为我做比较快啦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先做一遍给各位看啊。如果有问题，你回去重新再看过，一定要练习。两栏 OK， 再来四栏、六栏，那恭喜你。如果你全部都可以映射成功，那表示你以后下载资料放到资料库这件事情就会很简单了哈。好，那最后的话呢，我们跑一下哈。如果没问题的话，那它基本上呢就会直接帮我把网络上抓到的资料里面的两个栏位，就是公园的什么那个景点名称跟那个简介，全部呢通通都塞到资料库里面。那它一直跑了，不过因为我没有加一些状态了哈，在 VBA 里面哈。其实可以跑一个动态，那不过因为这边的话我们在那部分没有做，那所以呢这个跑完之后，将来呢我们就可以在哪边呢，在我们的 database 里面可以看到最后的结果了。我后面好像有点错误，可能是因为连线的关系。那最后做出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在这边看到，刚刚有我做一个 browse 一下，基本上的话呢就类似长这样，一栏两栏的资料好看到。那当然未来第三栏第四栏你再自己加一下啦，好，如果通通可以加得出来，那恭喜，应该没问题。那后续如果说还要把这个丢到 Firebase 的话，可以再练习看看。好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。那今天的话大概就先讲到这里，下一次上课的话呢，我们就要继续再来看那个下一个单元部分。其他还有像那个 PA2.5 啦，不过 PA2.5 这个好像蛮接近跟前面，如果有些比较接近的话，那我们就再来看那个网络好像连线有点问题，再来就是可能是去抓网络资料的部分了，所以可能再往前推进，去怎么抓网页上面的资料。刚之前抓的都是网络上的 CSV 跟 JSON， 还是单纯的。可是如果说我今天要抓的是网页上面比较不单纯的，所以可能你需要，也许如果你对那个网页的结构啦 HTML CSS 比较不熟的同学，也许可以先稍微了解一下，因为我们后面的单元可能就类似像网络爬虫的部分哦。那把资料爬下来一样放到资料库啊，这个怎么做，如果有时间的话可以先试做看看哦。OK， 那今天的话就先到这里哈。那另外那个有关补课的部分，大家看看再讨论看看吧哈。如果之后如果要补，看有没有同学下午如果要补课没有办法的，有时间安排的，有没有？什么时候开始？就在谈，没有先确认一下，然后再确认。什么时候啊？他们下午有安排的。哦，那不然没关系，就是看哪一周啊，我们可以就是看，也许补个一周两周嘛，至少那个进度可以不要拖到过年。